接下来就再来谈早上还没有谈完的，好，那个肩部延时点，它管理就是管理到手肘这一段。那延时点管的部位，因为它蛮大的，而且区域是蛮明确的，好，那所以只要一按，一般症状就会消失。如果没有消失，我说只有两个可能，好，那就是组织受损，要不就是24小时。好。那另外还有一个肩部延时点的要稍微提醒，就是肩胛骨内侧炎，大家念一下。好，参考肩胛骨旁内侧有加强上背部及肩胛骨上延时点疗效之功能，且对应前胸乳头，故对乳癌、肺癌、咳嗽、胸闷亦有疗效。好，肩胛骨内侧炎就是在这，现在这个图片蛮清晰的，它就是在这里，这样从肩部这样一路下来，斜斜的出来。那我们这个肩胛骨哈、肩部延时点，跟一个是在这个部位，一个是在这个肩胛骨，沿着肩胛骨推。那这个我们称为特别点，而不表示延时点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肩部内侧对过来，刚好对到胸部乳头。有些乳癌患者，他乳头这里痛，你这里这一个点一推就会到前面来，所以它有补足肩部延时点的功效，所以它算是一个点，但是我觉得它的影响的范围很小，它就是只有这样对过来，没有什么其他的多大的功用，所以我们把它列到特别辅助点，所以叫做特别点。那一个延时点它涵盖刮的就很广，比如我们头部延时点这两点，还有枕骨下缘，就管整个头部立体的。那比如我们的肩部延时点，就一路管从肩部，然后腋下侧胸，然后一路管到这个，然后都是立体状。所以我说肩部延时点的发现已经打破我们什么针灸的经络概念。经络观念，比如说我们一个手，是，你不要看一圈哦，这一圈在经络里面就有六条，手三阴，手三阳，那你看一个部位就全部管理到，所以它已经突破了旧有的经络学说，所以一个原始点的找到，也已经算是对人们一个观念的突破。这个是蛮重要的一个概念，所以很多人在问，那延时点跟经络学有什么一样啊？那绝对不一样。我们看头部也有三阳三阴的问题，但你只要揉这两点，全部都已经管到，我们针灸没有办法讲到这样子的。所以这个也是延时点跟一般推拿啦，或是经络学说最不一样的地方。好。那我们肩胛骨内侧也讲完，我们接下来看下背部原始点。斜肋痛、腰痛、腰椎痛、腰横带痛、腰外侧痛、髂骨上侧痛、肩椎痛。好，那这个斜肋痛，斜肋就指这里，这大家都清楚。那斜肋痛一般如果斜肋在这里，假设斜肋在这里，那你斜肋在这里，你这里痛，你就对过来，所以它的原始痛点一定在这里。那腰痛呢，如果腰在这里痛，那我们一般腰痛都是一个巴掌上来，
那这个范围就可以找得到。所以他痛这里这一段两侧都有可能是他的痛点。那什么叫做腰横带痛？就是整个腰椎就像腰皮带这样，哦，整个都在酸痛。那这个也是一个巴掌上去，哦，这两侧只要推开，这个腰痛都可以解决。那外侧痛就指的就是不管任何一侧，哦，都是有效，因为它这里痛，你也是从旁边划到中间来，哦，这样找。那髂骨，这个髂骨上侧痛指的是什么？髂骨就是像我们皮带的地方，哦，皮带这个骨头，也就是臀部，臀部上沿在痛，臀部上沿痛，这里都是称髂骨。那臀部上沿痛，你还是要划到中间来，所以一定是在腰椎这里可以找到痛点。那肩椎痛，肩椎在哪里呢？肩椎就是在臀部两侧臀部的中间这个骨头上面，很多人也有肩椎痛。那中间痛找哪里呢？中间痛早上已经讲过，往上找，哦，那就是在腰椎的。好，这个应该不难，哦，那我想这个痛的患者应该蛮多，也就是我们刚刚讲的，不管你胁肋痛、腰痛或髂骨上侧痛、肩椎痛，如果有的，我们也征求有正在痛的请举手。我看他是最快的，好像好，那就出来吧。您好，您是哪里痛？我就胯骨疼。哦，胯骨哪个胯骨？这个。这里好，您转过来让大家看一下，痛哪个点？就这个缝着里走的，就像那个吊胯那个感。这个点是吗？嗯。在旁边这里。就这个位置。哦，这个位置好。那我们已经讲过，它这里是不是髂骨？它这里不是髂骨，来，你帮我拿着哈。它是这里痛，嗯，那我们的髂骨在哪里呢？我说这个骨头，也就是我们你看皮带的地方，哦，这个叫髂骨，所以髂骨是上沿，那它的痛是在下沿，对不对？对，哦，这里下沿痛，那这个下沿痛就是我们未来要讲的。它如果这个是刚跟我们这里的标题怎么样不一样，是吧？但有没有关系？当然产品不符合了，原则上是应该退货的哈，但是都已经出来了，我们还是帮他做哈。这个他的痛在这里，他的找法大家会吧？如果照我们的原则，也很快知道答案。他痛这里，对不对？你就画一个平行线过去，对不对？那他的答案就在哪里？就在这里，肩椎，肩椎两侧，所以就可以解决他这个点的不舒服，是不是？哦，所以这样大家会了吧？哦，所以他已经出来，我们就做。那你痛多久了？这里痛？今年4年。四年？嗯。哦，已经痛四年。还，嗯，有没有处理过？治疗过？治疗过也不当是，也治过。也治过。用什么治？是吃药还是推呢？吃中药还是西药？中药吃过，西药吃过，完了还那个打过针。哦，也打过针，中西都处理过，哈，嗯哦，他已经三四年，也是没好吗？没好，没好。照头几年强点。啊？照头几年强点。哦，照头几年强。强点了。强的意思是什么意思？就是好点了。哦，强，好一点哈，哦嗯。哦，这里的话叫强点。嗯。哦，是，哦，学到，嗯，好，那还是，嗯，好。好，那这个简不简单？应该是很简单的问题，也就是他这里，好，哦，我们再看一下哈，哦，那这个痛应该对到这里，但是他这里有一个问题，这里有什么？肩椎在这里，很容易揉到他的什么扣子，所以你一般志工就知道，如果遇到这种哈，哦，有装饰品的，在揉臀部要特别小心，哦，常常有时候一揉到那个硬的就容易受伤。那我们还是帮你做一下，好不好？好，那等一下我们肩椎就这样讲完喽，哦，就是肩椎它管理到哪里呢？肩椎这里痛，管理下面就是尾椎，对不对？那，啊，尾椎痔疮能不能治？能治，痔疮这个最好续最有效，尤其痔疮肿痛，你只要一肿痛甚至流血，你就赶紧把这里揉一揉，它就好了。那一般像我们老人家，哦，前列腺肥大
或是晚上都会频尿的，男女都一样，都是要处理什么颈椎，哦，所以颈椎非常重要哦，大小便都管。好，那我您趴着吧，我们来先帮你处理。是，你痛哪一边呢？好，痛这里是吗？好，那他痛这里，我们就按这里哈，哦。那我等一下帮他找一下哈，哦，好，确定这里痛哈，哦。啊，这里痛不痛？上面？哦，这里也有痛。哦，那上面这里如果按着也有一点痛，这里就是我们要的什么呀？髂骨上缘痛咯，这个有部分是对的。好，那这里也痛，这里也痛，对不对？这两个都痛。哦，那这样连这个腰椎也要找。好，你两手放下面。好，那没关系，我先找腰椎，因为他如果说髂骨这上缘痛，髂骨上缘痛，我们就画过来在这里，然后一个巴掌，那就是在这一段。那我再示范一下，如果他腰椎痛，假设痛这里，我们画一个平行线过来，那就从一个这个基准，然后画一个怎么样？一个巴掌，那就是这一段都要揉开，这样大家会了吧？啊，如果上背部的找法呢？如果他痛这一个点，我们画一个平行线过来，这时候不要用一个巴掌，这样太长了，一个掌心，也就是上胸椎用一个掌心，它的范围比较好找，这样懂我意思吗？那如果是下面的，通通要用一个巴掌，这样范围来找。所以他刚刚这里痛，好，我们画到中间就一个巴掌，那这就业裂在这里，就可以找到他的痛点。好，我们这样如实的来找啊，看看做了他是不是有痛点，就知道了。这里痛吗？啊？嗯。这里痛哈，好，所以这个也是他的痛点。那这里呢？没有。好，那就是我们刚刚按的第一个点，就是他最远的痛点了。啊，这里呢？痛。这里也痛。好。啊，这里呢？这里差一点。嗯。这里也差一点，对不对？嗯。好，那你看哦，他如果这里痛，髂骨上缘痛，他真正的痛点在哪里？在这里。反而下面痛不痛？下面不痛。哦，所以他是痛这里。所以要解决这里的问题，是要揉这一段。那我们再对策，再找找看他有没有痛点。这里呢？这里不痛，这里也不痛，是吧？这里都不痛。好，那答案已经再清楚不过，他这里痛就是这一段引起的，其他都没有问题，所以我们把这一段解决就好。这里痛哈，好。他这个哈揉下去非常硬。那非常硬就表示他肌肉的硬就是太寒了，体质太寒他就会很硬。好，因为他的点只有这样，那我们算已经揉好了，我们再帮他舒缓。好，那这里髂骨上侧的已经解决了，现在他说下面还有痛嘛，是不是？嗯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解决他下面，也可以。好，我把它拨开，因为怕那个这个扣子的问题。好，这一点痛不痛？痛。痛，对不对？这里痛不痛？痛。这里也痛，好。这里呢？这一点差一点。好，那你真正痛点就在这里。这样可以承受吗？这里疼，好。好，我们这样已经完成了。好，我们再帮他舒缓一下。好，可以，好，这样可以，你可以上来，可以起来了。
啊，您再来这里啊，摸摸看，这里还感觉怎么样？感觉挺好。感觉挺好的是吧？嗯。还痛不痛？不走道的时候不痛，就是站的时间长痛。哦，那、嗯啊、你刚刚是不是痛？我摸你的时候。那点痛。那你现在大力再摸摸看，现在。不痛。摸已经不痛了，对不对？嗯。好、哦，确定了哈、嗯。好，就这样。嗯啊、不会不会，好。那这个处理方式快不快？快，非常快，因为它上面痛，那就在腰椎那里就找到痛点。那它因为还有臀部的旁边痛，那就找荐椎，所以它的位置都很固定。你只要在固定的范围去找它的点，很快就可以找得出来。那所以它刚刚痛的部位，如果以这个图表，它刚刚是痛这一个点，还有下面这一个点。所以这两个都痛，那它真正的痛点就在这里，这一段揉开了就解决它的髂骨上缘痛。那这里的痛哦，这里臀部这里的痛就划到中间来，找到荐椎，它荐椎也只有这一二点痛，下面也是不痛，所以这里对过来也刚好完全符合，所以它的痛点不多，就是这一点还有上面腰椎。那以原始点来看，这个患者虽然痛四年了，但我觉得他的问题不大，也就是很容易治疗。那他的筋比较硬，就是揉完之后随时温敷，他这里筋只要松了，他的毛病完全可以根治，没什么问题。好，那我们就接下来谈荐椎部原始点。臀部痛、臀外侧痛、臀横纹痛、耻骨痛、尾椎痛。好，这个刚刚我们已经做过了、哦、是吧？刚刚这个患者已经是代表怎么样，髂骨还有他的腰臀部这里在痛，他臀部对过去就是这里。那臀部他管理到哪里呢？一般臀部他这样痛一路痛到侧面来，这里都是荐椎管的。侧面也就是我们这里，很多运动员如果这里痛，好，假设这里痛，那这里也是一样，划到臀部荐椎来，那这里揉同侧就可以，好，也就是他痛左侧，我们就揉左侧的荐椎；右侧痛，我们就揉右侧的荐椎。那这样他的臀部痛就可以解决。那荐椎管理到哪里呢？臀横纹，也就是你们摸屁股的最下端的这个下端，这个横纹以上的。通通属荐椎管，所以我说如果尾椎痛，比如说跌倒了摔倒之后，那很多学生啊摔倒之后屁股这个尾椎就在痛，那即使骨头变形了，尾椎变形了，它的推拿方法一样要揉荐椎。那很多孩子不知道，如果说摔倒了之后都会去照 X 光片，有时候看那个尾椎会变形，好像弯了，那弯了都会去找什么整脊的，希望把那个骨头整回来，那这个是没效的，因为我本身就在搞整脊。那搞那个尾椎痛啊，一般是戴指套，然后伸进肛门再把它拨开，但这个对痛一点帮助也没有，所以痛本身骨头是不会引起的，一般真正会引起的一定是旁边的筋伤所致。你只要把筋揉开了，即使它骨头变形，那个痛也可以完全根治，哦，这样大家理解吧。所以我刚刚已经做了一个，如果有在座的各位有没有人尾椎痛，现在正坐立难安，哦，我看他举得蛮快，好，就是你，您痛哪个部位？我痛就是一痛就是整个这个全部绷紧，全部，那有时候是包棍子嘛，就顶着啊，一顶我就能下地。痛哪里？现在是痛哪里？这个地方，完了还有这个腰椎。哦，这个我们刚刚做过哈，又有一点重复。来，大家看一下，它是不是我们刚刚重复的？你痛哪个点？这个点。它是荐椎痛，这个是荐椎。上边这个。哦，这个也是痛。好，那这个跟这一个中间痛，中间我们找哪里呢？一个巴掌上来，所以它应该是在这两条，一定有一个怎么样？痛点，所以它这个是刚刚属于刚刚的部位。好，那我们这个如果做完，
我们那个颈椎就不再做了，让大家了解一下。比如说痔疮哦，你痔疮，我说还有尾椎坐立难安的时候，这个痛哦，这个你们就揉这一条颈椎这两侧，它一定可以立即改善。好，有没有这样的患者在做？也就是现在正在尾椎痛，是吗？好，那您也出来我看看，没关系，我等一下帮你做。这个比较简单，好，我等一下帮你做完，那也顺便做它，我看看。如果不对，还是属于腰椎就退货，好，我们先说明。哈哈，好，因为今天不是义诊，我们还是以教学为主。你痛哪个点？这个好，来，还是痔疮挺重的。哦，你痔疮挺重啊，现在痛吗？嗯，坐在那块就脚都累的。哦，是。嗯，你现在坐的这里就累是吧？嗯。啊，痛哪里？你现在再指一下。这地方这半部分是这两边。哦，这两边、臀横纹，哎，他不用走，他等一下我就帮他做。就还在那坐着吗？还是？这个臀横纹他也痛。好，那我们刚刚介绍的颈椎痛，他管理到这里对不对？臀横纹。所以他两边臀横纹都在痛，那很显然他应该就是颈椎。那你也有痔疮是吗？嗯，对。痔疮现在痛吗？痛，现在也正在痛。嗯，哦，还有那个什么，好、哦，还有那个小疙瘩。哦，那最好就是符合我们要的哈、哦，它完全符合。那你我先做好不 好, 好？那你稍微等一下，好、哦，我再帮你做。好，那您趴着。你没有两年了吧？已经两年了、啊，有治疗吗？治疗过。也治疗、早西医治疗吗？还是中医？也按过摩，也吃过药。哦，那、还是没事，还是疼痛干啥？就多吃点中痛片啦、锁痛啊，常吃。哦，什么片是吧？止痛片是吧？对，那个是这个意思。好，那您趴着吧。其实患者上来，他每一句话都很重要。比如说他吃什么片啊？已经两年了。他、虽然有时候好像感觉好一点，但是病就是不会好，这样也两年，表示吃药吃两年也是不会好。对啊。结论就是这样。哦，他早上像有些人说痛了三四年，那就是他怎么治疗就是三四年，不管用什么还是没有效，结论就是这样。那我们治疗就是要把病根找出来，治疗就是要真正把他的病治好，这才是医疗。哦，如果不符合，哦，说让患者稍微减轻，那病一直持续着，那个都不算治疗，在我的看法，只是在延误病情而已。好，那你现在痛的是这个嘛？哈、哦，对哈、哦，那你这里也有痔疮是吧？对。好，那我们，它两侧都在痛，所以两侧我们都揉。好，你这个是不是很痛？对哈、哦。好啊，这里痛不痛？啊？这里痛。好。啊，这里呢？这里就是痛吗？代表好，那我知道好。这里也痛吗？哦，那你整条都痛啊？疼到发汗了是吗？嗯。哦。是是是。嗯。好，那我再揉另外一边。嗯。啊，这个痛吗？嗯。痛哈、哦，好。这里呢？这个痛吗？最后这一点呢？这一点也痛吗？也是痛。哦，那你整条都痛。这样可以，
好，这样可以。出汗了。是哈。比较轻松。是是。不会不会，你再摸摸看，这里感觉。松多了。松多了是吧？嗯，轻松。好。嗯。那感觉痔疮还痛吗？现在？痔疮还行。还好，那就好。好，可能坐着有点要累的是这两个。对，因为臀部痛，如果是臀部引起的痛，如果坐久，它筋绷得越紧，它会更痛。还累。对，所以如果臀部引起的痛，一般是不能坐太久。好，所以比如说膝盖痛是由臀部引起的，那你就不能怎么样坐久，坐久它就会痛起来。好，是这样，所以你坐地铁过来，你就会绷紧，道理是一样的。好，也是那里凉哈。是凉也会，好凉绷紧，一定是哦。大家看，他要让你们看什么叫寒性啊！啊，这个体质绝对是因为舌苔很厚，而且白白的，这完全符合。你再让大家看一下，好，大家看到了哈。如果有比他白的再出来，等一下再让大家看一下，你确实是极寒。我的健康都喝了半个月了。哦，是哦，是极寒，没有错。好，那还有一个，我们也顺便帮他做一下，他是腰椎的引起的。好，我的腰椎呢，近20年了，腰椎和颈椎。啊、哦。要是原先疼呢，就是找按摩师做按摩。啊，是。按摩以后呢，也就解决不了，我也只能解决，药也吃不少，疼的最严重的时候，我就只能吃去痛片儿。哦。是，我在没来之前，6-7天我换过，换过我拄这拄棍儿呢不能挪，一个棍儿不行，哦，拄2棍儿换了倒腾我才能走道。哦，这么严重啊！原先颈椎和腰椎同犯的时候呢，咱说那个我要有病时候，我爱人呢就是啥呢？我要翻身，他得拽着我脚，来回蹭，给我转动方向。哦，是。我要躺了也。晚上睡觉还躺，你得躺6-7次才能躺下，躺下就得个个就嗷嗷叫，我赶紧起来。哦，就疼是越严重。所以你已经接受各种治疗20年来，对，是吧？哎、嗯，都还是一样没效。没效。啊、哦。药也吃，按摩也做。哦，是是是、嗯，那你那个痛是24小时的吗？不会。不是哈。嗯，我疼严重了，我就拿棍子，我顶顶，我就起来了，能起来了。哦、是，嗯，好，那这个不是24小时，表示好不好治？好治，真的，认为好治的举手，我看一下。认为不好治的举手，我看一下。好，我跟各位讲，这个是属于好治的，真的不用怀疑，不是，别先为那个20年所迷惑。20年只代表一件事，他找不对人，找不对好的方法，如此而已。这20年只是代表这样一个意义，因为他的痛不是属于24小时，不是属于24小时，就是属于好治疗的方面的，所以这个我都不怀疑。只要问到他不是24小时，我就心安了。因为我在美国遇到最久的有一个头痛50年的，我问他每天痛吗？他说几乎，但我说是不是24小时？他说不是，我就知道。好、哦，那真的揉下去就马上立即有效，也就是这一套只要不是24小时，通通有效。所以你这个也不是24小时，对吧？对，是。所以我也只能说，他这20年来没有在他真正的痛点解决他的问题，如此而已。好、哦，好，那您趴着吧，我们现在来解决。你现在再重复一下，你痛的点在哪里？痛的点。哦，这个。这个正在痛。好，还有哪个点？哦，就是这一段。哎。好，那这一段。我和棍儿点的这两头。好。一点都不敢点，一碰相当疼。好，那不管这一段或这一段，都是在这里。那这里一巴掌。耶裂就在这里，你只要把这一条揉开，它这里就可以解决，所以它的问题不大，就是这样而已。那我们来看看它是不是痛的点，如果一般很严重，它的点怎么样，越长越严重，但越严重顶多就是这样。我遇过的就是这里痛，哦，这里痛，然后它的痛点就从这里一路痛到这里。
那如果这样整条都在痛，重患者比较少，那重患者几乎已经躺在医院了，动弹不得了。我遇过，好，等于今天应该会放这样的片子给大家看。好，我真就从上往下。哦，我来试试看，看你的痛点是不是真的是痛到上面来？你这里痛吗？啊，这里痛。好，那我啊，这里呢？痛，这里也痛。嗯，这里也确定痛。你刚才动的。哦，那这里呢？痛，这里也痛。痛，是吧？对。那这个已经超出我们的一个怎么样？指掌了。那个这个就比较属于严重了。一般是都在我们的一个掌心当，那我来测试看看，这里痛不痛？痛，这里也痛吗？痛，不像刚才那样。哦，这里比较痛是吧？痛啊。好，那么这个我们就以这一点为准则，也就是他一个巴掌上来多出这样半个这样半个指节，哦，那就是从这里一路痛下来。好，我们就开始来做，这里痛对不对？好，这里也痛吗？啊。好，那这里呢？这里差。啊，这里呢？差一点。这一点差一点。啊，这里呢？痛。这一点痛跟这一点痛有什么不一样？这个比较痛。这里比较痛。这里最痛。哦，这里最痛。好。哦，你这里是皮带，你稍微松一点点。好。你有开刀吗？没有吧？哈。没有。好 ，OK。原因他说都是做什么刮刀或什么。好，可以，这样可以。好，他说什么？做什么刮刀？这里痛吗？痛。这里也痛嘛，哈，是吧？对。这里的痛跟上面的痛不一样，是吗？嗯。这里痛嘛，哈。嗯。啊，我说这里呢，这个比下面还痛的，这里什么比下面还要痛，是吧？好，这里也痛了哈。啊，这里呢，这里痛，这痛比下面多痛，比下面还要痛，对，啊，这里呢，痛，这里也痛，啊，这里呢也痛，哦，那你等于哇，整条都在痛啦，哦，那真的是比较严重哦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这里，这里痛吗？痛。啊，这里呢？痛。这里也痛。啊，这里呢？嗯，差一点，反正痛的。那也是这。啊，这个，我问你，你胃是不是也在痛？痛，胃痛。你也胃痛对不对？胃痛，因为不大可能，以我推拿这么多年的经验，他这里痛不可能延伸到这里，这样懂我意思吧？好，而且他的筋很绷紧，那表示他这里痛，我几乎可以确定他不只是这里的问题，他这里应该胃也有问题，因为这里胃对过来就在这一区，所以我确定他这里也出了问题，那我认为只要把这里解决，他腰应该就会好。这里是多余的，因为它这是多余的痛，那这里要处理哪里呢？它现有的还有胃的问题，是吧？你胃有时候也常常痛是吧？疼的相当严重还是严重？多严重？你的胃多严重？怎么说呢，我吃一次别的胃药包子。吃多久了？吃没有半个多月吧，完以后我也就吃了几回以后我也不吃了，但胃也没有好是吧？没好，还疼。我就知道，哎，是不是也是导致的？我不敢再说了，他一路延伸哦，你做没完没了哈。那我同事犯病的时候，我就说我的爱人嘛，他给我进个药剂。你这里有开过刀？没有。啊，我就像个猪油棒似的。哦，住院。什么药都动不了。哦，好，那好，那我没关系，你的胃我稍微帮你解决。你现在胃痛不痛？胃，早上还痛的，昨天还痛的。昨天还痛的哈，所以他这里一定有痛点，也就是他的胃本来就有问题。那这个揉松的，他胃也会可以改善。好，我们还是帮他稍微处理一下。那我认为这里应该不应该属于腰椎的，这个不管他。那真正要处理的应该是在这里，
这里下面，这里痛不痛？这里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就是把他现在腰椎的问题解决。好，这里应该就是腰椎跟胃。好，这里，这里痛吗？痛。这里痛，啊，这里呢？强一点。这里强一点，啊，这里呢？痛。痛，啊，这里呢？好，就直接这里，好，这样痛是吗？对。啊，这里痛不痛？好，这个先放着。好，那这一点痛吗？痛。这一点也痛，好。痛。这里也痛，好。那你的问题还真多哈。好，我们这样就可以。这里痛吗？痛。好。这里最痛是吧？嗯。好，这样可以。强是强多。强多是强多是什么意思？好多了是吗？强就是好是吧？哦。哦，强就是好，好，哦是，哦他的筋很硬，你不要看他哦瘦瘦，那揉起来比那个胖子揉一样出要出比较大的力，因为他那个筋硬邦邦的，所以这个很硬的一定是属于什么很寒，这样像这样揉完他已经改善，但是哈、哦、我觉得要真正根治他的20年，要温敷，而温敷的时间如果像这么硬，一定要长。多长呢？起码一天要8个小时以上，也就是随时都在温敷。那温敷它的筋就会慢慢松。那饮食一定要改变，好、哦，这个是我对你的建议。好，那现在胃应该也蛮舒服了吧？这胃，嗯，胃强，胃是这样，是对，因为它的胃也不舒服，就是这里对过来，好、哦，你大概就是这样的问题。好，那我们就做到这里。好，那我们臀部的讲完了哈，肩椎也介绍完了，我们再来介绍下面的臀部延时点。好，这个臀部延时点哈，我认为如果是四肢来看，这个开关是最大。哦，这里你看臀部有两个开关，第一个就是肩椎，第二个就是这个臀部延时点。那臀部延时点也是延时点第一个发现的地方。好，因为我太太当修就是这腹股沟，这里红肿，红肿肿起来，她一直认为是淋巴癌又移转，啊，结果揉完3天之后，她整个痛不见，而且肿也消了，哦，这让我才见识到，真正的肿痛还是要从怎么样，找到开关之后揉开了，它才能够完全解决，啊、哦，那我们大家念一下，它主治的地方有几个部位，腹股沟痛。腿部痛，大腿痛，膝痛，膝后痛，膝不能弯曲，小腿前内外侧痛，足跟腱痛，足踝关节痛及踝骨旁痛。这里腹股沟痛就是指这里，好，很多女孩子 MC 来这里，有些也会痛，有些运动员也会痛，因为他就痛在这里，好，这个患者还蛮多的。那大腿就是这大腿，不管是前后左右，只要任何一个部位，你揉臀部一定有效，哦，所以大腿痛也是这样。那膝痛就更不用讲了，几乎很多年纪稍微大了，膝盖就会痛。那一般膝盖痛，
不管你前后左右，一般都在臀部。那讲到膝盖，另外等一下还会介绍一个特别点的痛，哦，特别点，比如说它是痛到髌骨痛，这个膝盖的这个骨头痛，那这个就揉腹股，这个股四头肌的，哦，这里，哦，比如说膝盖的髌骨痛就是痛这，但因为这种患者非常少，所以这个点很少用，那就是揉这两侧就可以解决，所以这个也是叫做特殊点，因为它两条才管理一个病，不符合原始点的理论。原始点的理论就是一条一条线就管理一大堆毛病，一个立体区域的毛病。那特别点，你看两条线才治疗这个髌骨，所以这个叫做特殊点，不叫原始点。那髌骨痛的患者非常的少，因为他只有这里骨头中间正在痛，哦，那才要揉。那一般膝盖痛不是痛外内外侧，就是痛上沿或下沿，或膝盖的后面痛。那所有的痛几乎就是臀部了。那膝盖痛，我认为膝绝对处理不好，这个已经不用再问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一路发就是研发到膝盖的时候，我在诊所就遇到太多的患者，他们膝盖痛，如果年纪大的，在西医他们都膝盖痛叫什么？一般如果他治疗不好，一般西医都会说你膝盖怎么样？退化性关节炎，对不对？有没有听过？很多，我相信在座的应该等一下就会有这样的人，哦，等一下我们再找看看有没有患者，我们来做给大家看。那如果年纪轻的呢？年纪轻的，如果比如说十岁左右，那这样膝盖痛去找西医治不好，他们会说你是什么？成长痛。对，因为我在那个北京讲学的时候，有一个我在讲成长痛的举手，结果他说我是成长痛，我看他的年龄已经40岁了。我说你是退化吧？他说不是，我6岁就成长痛了，痛到现在40岁还没有好。那所以这个名词你看多荒谬，成长痛，成长表示他一路成长，成长到不成长他病就好了，对不对？那结果成长到40岁了，难道他还在成长吗？这就太可怕了，那病也没有好。那我遇过，我常常就会举一个案例，就是一个我诊所的一个12岁的患者，他就是来的时候，那因为鼻子过敏来找我，那我问你除了鼻子过敏还有哪里不舒服啊？他说膝盖痛。我说这个简单，我来帮你处理。他妈妈说不必，因为他的女儿已经在2家大医院都检查过，2家大医院都说他是属成长痛，那已经痛2年了，每次尤其到半夜的时候痛得更加严重。那我说好吧，那2家大医院都说成长痛，我说你准备让他痛到几岁啊？他妈妈就无言以对。那我说好吧，那就趴着，我来帮你处理。哦，揉起来非常痛，哦，那女孩子那脚一直翘起来。那揉完下个礼拜再来拿药，因为他一个礼拜来一次。他妈妈说有效，哎，他现在以前都是每天晚上都在痛，现在揉完之后一个礼拜只痛1-2次，那我们就继续治疗。那第3次再来拿药，他妈妈跟我讲这个礼拜没有复发了，所有膝盖痛就这样2次就解决。那我就跟他妈妈讲，我开始担心你女儿。担心什么？不再成长了。对啊，因为他是成长是因嘛，痛是果，结果我把因解决了，痛也不见了，那表示他以后就不再成长了，是吧？这可怕不可怕？可怕，12岁就不再成长了。那这样的案例真的多到不行。那所以我说西医吼，他真的治不好，他会想尽各种办法来说你，就表示跟我无关。你看，你当你太年纪轻了，就是你成长也有罪，反正不干我。那如果年纪稍微大，你退化就是你保养不好吧，跟我治不好没有相关。那一般民众只要说退化性关节炎就认命，反正退化嘛，那是自然形成的，
哪怕我三十几岁就被说成退化，那也只好认命，但哪有那么快就退化了？所以这也是医学的无能。我说医学的无能，他会找出一个病名给你，那一般民众就无奈的接受。事实上医学要收你的钱，不给你病名还真不行啊，拿了你的钱又把你病治不好，又不给你一个任何原因，你不能接受。所以他就又发明了一个叫做退化性关节炎。但是他绝对不会讲错，如果十岁的来膝盖痛，他说哦，你这个十岁的孩子是退化性关节炎，肯定被 K 得满头包哦。所以他们讲话也很小心哦。那但是对我们一般人来讲都可以看得出来，这绝对是医学的无能。那我在诊所上治疗这么久，我跟患者讲过，在我眼中心目中没有退化这两个词，只有治得好跟治不好。那什么是治不好？治不好就是你二十四小时吧，如果你的膝盖痛不是二十四小时，通通可以治得好。治不好没有任何原因，就是医学没有办法找出最正确的方法来帮你治疗，哪怕他用什么原因都不能掩饰这个医学的无能。那我跟患者就是直接这样讲，所以等一下你们也可以见识，如果有膝盖痛，我们就可以直接当场做给大家看。所以膝盖我认为不难做，就是臀部你只要找出来通通可以处理。好，那再来还有小腿前内外侧痛。我们刚早上有讲过小腿肚痛是在后面，对不对？这里痛是找胸椎。那如果小腿的内外侧或前面这里痛，那大家就要注意了，这是揉臀部，臀部延迟点，这个不能，这个不要分啊、哦，分不清楚。那只有延迟点才分到那么清楚，要不然小腿就小腿的，还有分后面跟前面吗？哦，所以医学是没有分，但是对我们延迟点分得很清楚。好，那再来足跟腱痛。足跟腱痛这个患者就多了，其实从这里开始到这一段通通属于把这个圆圈拉下来到这里，只要不是足底的，比足底的稍微高一点到侧面来，这个叫做足跟腱痛。这种患者多不多？其实也蛮多。我来中国讲学，就是有一个运动员应该大家都知道，谁啊？刘翔。刘翔就是足跟腱痛，他以前是亚洲跨栏第一名是吧，几乎也算是全世界第一名了，但是就是被这个足跟腱痛所困扰。那足跟腱他有没有办法处理？他没有啊，他这里没有人可以帮他处理的。所以最后奥运的时候，我本来还在看他能不能得个牌，他说哇，隔一天报纸说他跑一跑又受伤了，就你们也知道吧哈、哦，所以他也没有得到牌。那很可惜的，他真正的问题不是在这里，他是在臀部引起的。足跟腱一定是在臀部，但很可惜我讲课讲那么久还是没有人通知他。其实我在台湾已经小有名气了、哦、但是两岸可能资讯不发达，也没有人找到我，要不然一定可以好。但是我来北京讲学的时候听说他已经被挖了，开刀了。我说完了，开了，一定开在哪里？绝对在这里附近，你放心，他不会挖臀部。有没有足跟腱痛挖到臀部？不可能。所以他的病我跟各位讲目前还存在。那所以我在北京就讲，你们如果有认识刘翔的，如果我们讲课也可以把他叫过来，叫过来听，我揉臀部给你们看，他臀部一定是痛在上端这一端。一般足跟腱痛大部分都痛在这一端，那里一定有一个痛点。这里假设臀部，哎，这里就是痛在这里，一定是在上端，不会跑到下端。我揉那么多个都是这样。那足跟腱痛我处理的已经太多了，多到不可胜数。所以如果像这样的运动员如果没有方法，开刀显然不是好方法。台湾有一个运动选手王建民，王建民是洋基以前的投手。那王建民也是他大腿痛，那膝处理完哎，结果也没有好，最后跑步的时候就引起脚踝，脚踝的痛也是臀部引起的。那最后他的又最后被开刀就是投手肩五十肩，
开刀已经一年多，现在还没有出场，还在哦那个念头。开刀一年没有好，如果这个给原始点处理，早就好了。所以这个事情目前一定还会发生。那运动员不知道，所以在美国有一所学校，一个大学，他每年都会派人到那个桃园体育大学来受训。受训的老师是谁呢？我跟各位讲，就是我们基金会派出去的刘医师。因为他们那一所大学用的原始点已经用了几年了，他们凭借世界各种疗法，对运动员的疗法，包括针灸、推拿，还有吃药，种种他们都评鉴过，最后评鉴第一名的，我跟各位讲，就是原始点。所以他们每年都会派一些就是老师来台湾受训。那因为第一期本来是邀请我，但是来的人都是那个金色头发蓝眼睛的，我跟他语言不通，我不会讲英文，所以最后我没有去哈。那他们最后承诺就是叫一个大学的教授即席翻译哦，所以他们就会每年派人来学。那他们在应用，他为什么会派人？他说太有效了，这一套应用在运动选手，几乎下手就一定可以立即改善啊。那所以你看，这样一路想下来，到脚足跟腱痛还是在臀部啊，那几乎等于从臀部，就是你们看看啊，从腹股沟一路到脚踝扭伤，所有的点都是在屁股，对不对？那屁股我相信你们可能不知道了哈，因为屁股在台湾话叫什么你们知道吗？卡撑啊，卡撑哦，卡撑那个怎么解释呢？卡就是脚，足的意思，卡哦就是足。那撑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撑住的意思，哦就是脚撑住的地方叫做卡撑。哦，所以我说台湾话比较有学问，国语叫屁股，屁股听起来反而比卡撑俗气多了哈。那也就是卡有问题，脚有问题，找卡撑，脚撑住的地方就对了。所以卡撑比较有学问，比西医讲的什么坐骨神经痛还要好。好，那这是台湾话。其实台湾话跟我来大陆，我也知道厦门讲的话跟我们一模一样。我去过厦门几次，我用台语跟他们讲，那毫无障碍。哦，我讲的他们都听得懂，他们讲的我也听得懂，语音都一样。哦，所以这里应该有没有知道卡撑就是屁股的？有的举手我看一下。啊，只有一，还有两个，哈哈，两个，那比较少。所以这个是方言，但是确实是比较有学问。那所以你看屁股影响多深不深？太重要了，一个屁股竟然可以解决这么多的毛病。所以我才说屁股是怎么样，你不要看那个小山丘啊，它是万恶之源啊，藏污纳垢，你所有的病只要下肢有问题的，你就找卡撑就对了。不是在卡撑，就是在臀部那个荐椎就可以找得到。那你看一个屁股小山丘就藏有两个大开关，这个也是很难想象的。那我们讲到这里，我们就不多言。既然讲了，有没有人膝盖正在痛？正在痛才出来哦。好，那老人家我看哈，他举得那么快啊，我们就来帮他做。好，您好，您好，啊，您好，您现在是痛哪里呢？我是膝盖的前边和后边，这个整个的这个腿都疼，都疼弯了。哦，疼弯了，变形了。变形了，疼了20年。哦，这么久。是啊，这个癌症啊，股骨头转移到股骨上端。哦，是哦，先是转到这儿。是这个我去检查，我说又转移了吗？他说长骨刺了。我就这万幸啊，不是转移。但是他整个疼完我不管他。是，就这么，现在好多了。是因为有一些我们这先前做这个原始点的呀。哦，有志工帮你做，经常给我按摩，放在那个谁昌女同志家就说这瘦骨。原先是做这些慢慢悠悠，那现在我从那出来还很快，
哦，是是是。哎，就是我们这些同志啊，您的好学生给我做的。哦，原来已经有人帮你处理了。哎，了是是是。所以今天我又准备来的，我说我一定把我这个腿做住。如果能好了，它弯曲都不管的，我能挺好的，还能为大家做点什么事情。哦，是是。有这个心就不简单。你看，年纪这么大，他还说。他还想好了，还可以帮大家做一点什么事，哦，还有这种心不简单啊，哦。那你他刚刚讲的，大家也听得清楚，他已经痛20年了，是实际上这个年龄，还有那个时间是真的20年，一个为了一个膝盖痛是确实是困难哦，这样的日子蛮不好过是吧？那而且他已经变形了，那在西医变形。据我所知，很多都会鼓励怎么样患者什么换人工关节，但记得即使到变形了，父母生给你的通通是最好的，不轻言怎么样换掉，绝对不要，就是这个哦，能够用多久就用多久，它绝对是最好用。你换了有时候换的不一定很灵活，换了你是不是能够弯到极处？不行，它换了也是有受限，而且换久了他还是要换，比如说哦，换了10年，他可能还要再割一次，再换一次都有可能。所以天生的都是最好。如果照他讲的哦，变形，那如果换，如果以20年，我看他应该不知道要开几次了，可能开2次了，哦。那所以像这样的患者，我还是建议，如果他的痛不是24小时的，通通还是有效。你这个不是24小时吧？不是。不是哈，不是。好，那所以当然我们自宫处理就会有效。